各位观众朋友，早安，欢迎收看大爱早安新闻，我是林奕婷。今天日期3月23号，农历2月14，来到了星期六，进入到三月底，越来越接近四月的其中一个节日清明节。避免当天人挤人，不少人呢都会趁这个时候周末来提前扫墓，也顺便出游走走。那这个周末的天气如何呢？马上来看到，今天各地大致是晴朗稳定，花东以及恒春地区则要持续注意局部短暂阵雨，那温度的部分整体都拉高了。清晨出门呢，凉意没有这么明显，不过这就要注意白天的高温，尤其中南部预测会到30到32度。中午前后紫外线可能来到过量等级。那因为偏南风的影响，中南部沿海空旷地区，还有基隆北海岸、澎湖容易有较强阵风。离岛的金门、马祖清晨、夜晚留意局部雾或是低云影响能见度。还有空气品质的部分，橘色等级对敏感族群不健康的区域就落在北部还有马祖，那其他地方则是良好到普通。好，再来关心的是国内这阵子热度正高的宗教盛事白沙屯妈祖进香活动。这个呢是云林北港一年一度的大事，虽然不是佛教活动，但是当地一家起重机公司老板全家人有10位的慈济会员，就趁着这个因缘和北港的志工团队一起来包素粽给进香队伍享用。阵阵的粽香从省道旁这家起重机公司楼下传出来，20多位婆婆妈妈用虔诚的心包素粽，迎接白沙屯妈祖往北港进香。做了顺利啊，你会咱得发心啊。业者一家有10位慈济会员，透过志工邀请慈济北港香机团队来共襄盛举，一起推广素食。尤其是苏碧师姐跟慧蓉，他们包的会比较漂亮，所以邀请他们来一起做善事。志工苏碧是北港香机团队灵魂人物，过去是家庭主妇，对烹饪特别有兴趣，自己如素30多年了，因此走入慈济20多年来，全心投入香机团队，希望跟大家分享素食的好处。啊，个对我家己的身体健康啊，做有帮助的，煮较好诶，互人安尼会当食着讲啊，素食诶嘛是真好，啊个真健康。白沙屯妈祖进香是北港一年一度的宗教盛事，慈济志工受邀推广素食，希望有更多人能加入吃素的行列。大爱新闻张桂端、李月维、蔡宜达云林报道。从校内的社团走出学校，还和校友社会青年合作。高雄医学大学的慈青社在疫情之后呢，是到重启的机构来展开义诊。为了给出专业服务，他们平常也有培训课程，让他们拿下教育部第一届青年志工行动竞赛的服务创新奖。入夜的高雄医学大学教室培训课登场。今天这堂课前面会玩一个小游戏，预备开始。学生或刚毕业这些青年，他们有更纯粹的一些使命感或自我期许吗？参加慈青，等于说是，踏进慈济的第一步。为教带动牙柱研习、其他照护课，还有志工精神分享。四大面向课程只为义诊这一课。那我们都知道，我们今天有牙科的义诊。牙科义诊在教养院状况特别多。紧握的手安抚紧张情绪。助理志工在牙科义诊里人数最多。协助牙医、牙柱顺利进行治疗，每场义诊都是硬仗。但在南部仁医会有心血义助，高雄青年医疗志工去年就加入。我在高一里面当慈青社的指导老师，仁医会其实有很多活动哦，可能会比较有兴趣。你如果单纯只有在学校，参加慈青活动，可能他们会觉得比较没有吸引力啊。
一开始大约十来位，然后后续慢慢的邀约，然后才发现，其实有一群年轻人对义诊跟医疗是有兴趣的。牙医师李姿莹返校带领高一慈青社，并结合校友、社会青年，投入疫情过后重启的机构义诊。那当学生看到这样的场景，就会感到很心疼，然后也体会到说啊，原来社会上还有这一群人是需要被帮助，也让我很感动说啊，原来其实我们的这样义诊服务是又启发到同学。我觉得这个是蛮好的，就其实当作好像是一个很好的平台，好让有这种服务精神的都可以来帮忙。没证照没经验，但学生跟青年有热忱。2023一年，团队跟着仁医会前往四县市，15场义诊卫教行动，有49名志工投入，服务800多人。更在第一届青志奖100多组报奖者中脱颖而出。真的去参与之后，然后可以在旁边当志工，其实真的很有成就感。然后我就发现到还真的是，就是就算我不是本科系的，就其实也是可以尽一份力这样。义诊体现志工精神，更激发付出的喜悦。在义诊里面就可以体会到，就是像人说那个有苦的人走不出来，有福的人就要走进去。大爱新闻陈怡珍、王昭忠高雄报道。社区里的活跃人物66岁萧素兰，她从文具店老板娘退休之后呢，参加了狮子会凤凰志工，个性相当直率，但是无形中也容易得罪人，但她还是非常积极来参与各项活动，后来也决心加入慈济，勇于承担不同任务，借势练心。2019年，台中后里区志工募集二手衣物送爱到东非，最惊喜的画面就是这对新人的出现。帮你们煮了快10斗的那个汤圆，让我们去谢谢他们。新郎的妈妈是慈济志工萧素兰，一转眼4年多了，她已经当阿妈。嗨，我们以后小小。萧素兰带孙子学走路，享受温馨时刻。她开文具店超过20年，过去只要假日或晚上就会到处参加社团活动，时间几乎都被填满。很早就接触慈济，觉得自己个性不适合，所以直到2013年才受证。我之前为什么一直怕进来慈济，就是因为我怕丢上人的脸。因为我没有办法自我控制自己的行为的时候，我脾气很不好，一看到我就讲。个性直率，常得罪人，朋友形容就像是小辣椒。踏入慈济至今超过10年，从协力、相激到互爱，不同阶段的功能承担，磨练棱角改变不少。他都能够用善解，而且又有规矩哦，让道场很多的事项可以更顺畅。进来慈济，你会时时提醒自己不能造业，你要相信上人的话是对我们一定有帮助。爽朗明快的个性当中多了柔软与善解，萧素兰在团队当中扮演不可或缺的角色，在慈济大家庭持续文法精进，生活忙碌却很充实。大爱新闻中部综合报道。罹患了身心疾病也影响到生活，慈济这位照顾户曹东明在拾起画笔之后呢，他开启了生命新业，整个画作温馨疗愈，所以受到了肯定，不但是得奖，还举办个展。朴实日常，如台湾常见的土地公庙，住家附近铁路平交道，甚至是小沙弥，艺术家曹东明都选用温暖色调。在东明的心里面就好像藏着一个菩萨一样，他的每一幅画里面都有华。假如善良遇到善良很好，可是现在我是善良又遇到温柔，你们都超好，超和蔼，超温柔，都好窝心。虽然表达上面没有那么的顺畅，但其实他的内心是非常丰富，为生活周遭的一切都充满感激。
35岁的曹东明原本生活遇到困境，在慈济志工长期陪伴下，逐渐挥洒出生命色彩。在他第一次举办个展的会场，数十位志工特地来祝福，以行动展现对他无条件的支持。志工菩萨他们不只是一两位，而是有上百位这样长期陪伴。这是我们好像公司一来第一次有这么大的盛会，因为过去都是家属或者是一些媒体朋友没有这么大的场面。其实我们就是家东明的家属，慈济的大家庭，东明就是我们的一份子。我们就是用照顾自己的孩子的心情在陪伴他一路成长。光之艺廊是一处专为身心障碍者设立的展场，也打造创作者经济自立的机会。而此时的曹东明已在众人的掌声中站上舞台，发光发热。大爱新闻的亚平、郭继宗，台中报道。关怀照顾户，给予生活支持。其实慈济的第一位长期照顾户就出现在56年前的今天。接下来历史今天单元回顾，就是3月23号的慈善足迹，还要看到有日本311强震之后，台湾空运的10吨物资送进了岩手县。2022年3月23号，上比亚芒谷首度发放。尚比亚是慈济在非洲关怀的第9个国家，受到热带气旋安娜影响，西部省首府芒谷豪雨成灾。本地志工涉水走进社区发放玉米粉，来回就要8小时。3个月内走访6个社区，送出300包玉米粉，也牵起了慈济与芒谷善的因缘。2023年3月，非洲本地志工培训来参加的8位尚比亚志工，就有4位来自芒谷。尽管巴士停开，需绕道远行，花了5天4夜才抵达南非德本，他们依旧欢喜精进。2011年3月23号，10吨救援物资送进311灾区。台湾空运10吨物资连夜送往日本311强震重灾区岩手县大船渡市，顶着0度低温送上温暖。一连3天，慈济在大船渡市与鹿前高田市避难所发放物资及太阳能充电器，日本电视台 NHK 全程记录，全球放送。志工发放时，随时注意灾区辐射值。この度、慈济慈善事業基金会の皆様の本当にご協力をいただきまして、台湾からの尊い物資を岩手県の被災地の方に届けるところに私も。三浦洋子议员是促成慈济311首批看灾团重要幕后推手之一，后续发放建五金时更因深受感动，穿起了志工背心，一同为受灾乡亲服务。1987年3月23号，因应台北区会众需求，慈济文化服务中心首次举办泛拜法仪研习班，主要教导学佛行仪以及泛拜。苏昭玲为指导老师，每周2小时，为期16周。1968年3月23号，上人亲访台东首例慈善个案。五块九，是咱的台东。个案最早的第一个，伊住伫蒙阿波的内底，我家己亲自去到台东，甚至嘛去到蒙阿波。个案记录表写着孤苦无依、瘦弱不堪，65岁，无发弱，罹患眼疾，独居公墓草寮，是慈济功德会台东首例长期照顾户。人甲咱婆啊、叔啊、亲属啊去甲伊看，啊看到一个老人，佫无人照顾，目睭佫无看到吼，佫住伫亡阿婆的边啊，所以那时候心里很难过，就说一定要送他去开刀，这个眼睛的神经哦，视神经哦，
都枯掉，拢打去啊，都无法度开刀啊。从台东到台中求医，眼疾严重难以医治，这一段救济照顾到最后，1970年4月无法若往生。而随着志工人数扩增，深入暗角，近年来台东长泰关怀已达1000户，照护更全面。再来看到加拿大北多伦多慈济人文学校举办了近思语比赛，这是训练孩子们的口语表达，也培养了勇气。世界上有两只是不能等，一是孝顺，二是行善。不只是要能够熟背近思语，台风还要稳健。我今天要背五句近思语，第一句。小说话，做做事，环保下下杯。北多伦多人文学校举办近思语说故事比赛，参赛者从年仅4岁的幼小班到9年级生，个个言之有物。这时我又找到了 A 同学，我对他说：“你不应该霸凌 B 同学，他只是需要特殊照顾。”为什么我要知道呢？小明问。爸爸说：“我们有很多生活习惯都对地球不好。”三位评审难以抉择，不论是否拿到第一名，他们都是最棒的。你们这么小，可是你们非常的有勇气，而且你们的讲话发音非常棒。第一，你们能够站在这里，就是班上最厉害的同学了。大爱新闻真善美职工加拿大综合报道。美国慈济德州分会的慈少班大爱幼儿园也安排了茶道还有花道课程，透过体验带孩子享受生活美学。感谢天地、父母和众生，休士顿大爱幼儿园的小朋友们将花道涵养之一深植心中。不要太低哦，这个要高一点。插花的过程，学习欣赏各种植物的美，完成一盆小桌花，就像是了解每个人都有优点，合合起来成就整体美。洗手静心，焕然一新。慈少的茶道课从承担服务开始。入座后，志工以轻柔音乐带领大家沉淀躁动心，忘却烦恼心，找回内在的清净。雷是什么意思？雷就是磨啊，哈。雷茶食材，志工一一介绍。茶叶的绿茶，然后有黑芝麻、白芝麻，还有那个松子。其他还有杏仁、核桃、五谷粉和米香。以雷棒将食材磨碎，倒入温水，分装到小茶杯中。奉茶礼仪，感恩、尊重和爱。那第二口的时候，口说好话。人人向往美的生活，慈济德州分会人文课程是优雅的享受。大爱新闻真善美职工美国报道。此季的 Pagamo 环保防灾电竞比赛今年第3届，多了金门一起来参展。安装重复使用的活动背板，环保防灾勇士 PK 赛首度登上金门。我们金门这人力真的不多，我们这一个协力，那本身的人力资源还有对这个区块的不熟悉啊，那时候北区的家人啊，就那个说力挺金门，只要我们参加跨出这一步啊，他们都无条件无怨无悔的来支援。鲸鱼的眼泪环保装置艺术，自2021年10月的世界海洋日之后，是金门县环保局的常态展品。第一次的 Pagamo 开幕式，带领大家深思与行动。小学生们透过电竞吸收环境给予的教育，在生活上回馈给地球。不然买饮料，那用什么去买？环保瓶子。真的吗？真的，相信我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有一些孩子本来在学科能力上呢，他并不是表现得这么的优异，而在这次的表现，他竟然是第一名。所以我们就知道，让孩子有更多的发
展的并不只是单靠学校就可以了，需要更多的社会资源以及大家的协助，让他们才可以适性扬才，让他们才可以看见自己。金门目前资源回收量75%，学生借此活动线上学习、线下体验，对于金门环保前景更为开阔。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陈佩莹、张义川、郭文祥，金门报道。环保也是保护珍贵的生态，但是随着社会发展，大自然是危机四伏，导致呢很多野生动物受伤的意外频传。农业部也在30年前成立了野生动物急救站，呼吁民众说，如果有发现受伤的野生动物，要按照正确的 SOP 才能协助他们重返栖地。成立30年的野生动物急救站，共救援超过14000只野生动物。研究员发现，过去野生动物受伤的原因多为误触兽夹或路杀。这几年穿山甲比较常送来的原因，都是因为被民众目击被犬只攻击之后送来我们这里。近年来我们比较常接获的食物救伤原因，是因为遭受到车辆的撞击。在急救站服务多年的兽医师黎贵贤，印象最深刻的是救援过怀孕石虎，顺势照顾刚出生的小石虎。之后为了帮助小石虎回归自然，做了很多努力，把它养大之后，然后野放训练，把它放出去。很不幸的，这只最后还是被狗咬死了。目前中心的追踪来看的话，确实犬攻击这块对于食物后续野放这块是一个很大的威胁。民众遇到受伤的野生动物，可以联系各县市保育单位、野生动物救伤中心，帮助他们在黄金救伤时间接受治疗，重回大自然。大爱新闻周末，李明华台北报道。还有这个是安全问题，新北市每年呢都会发生垃圾车起火事故，原因就是民众没有好好分类，像是瓦斯罐、打火机等等也直接就丢进了垃圾车。为了杜绝危险，4月1号开始，新北市的民众丢垃圾要注意了，得做7大类的分类，如果没有落实，最高可罚6000元罚款。垃圾车火舌窜出，火光爆炸盖住镜头，吓得众人退避三舍。原来是垃圾夹带瓦斯罐惹的祸。还有车斗喷烟烧成闷锅，这又是民众把锂电池当成一般垃圾丢弃酿的灾祸。分类乱象，新北市要强力纠正。4月1号起，资源回收不能再混成一大包，7大类项目得分开装好。对，那如果没有依照上面的规定来做的话呢，我们可以依废弃物清理法。处罚新台币1200元以上6000元以下的罚款。七大类有废弃塑胶袋，还有包装用的发泡塑胶、玻璃容器，以及照明灯泡、灯管、高温可能爆炸的干电池、锂电池是一类，乘坐电瓶的铅蓄电池也单独分类，最后打火机、瓦斯罐算成一类。但除了助人危机，分类不当还可能伤到他人。鲜血淋漓的手看起来就好痛，民众把用完的针筒拿去回收，不知情的清洁队员一把抓，当场血流如注。那针头如果刺到的话，其实后续要追踪的时间也蛮久，因为针头可能怕感染 B 肝啊、C 肝啊、艾滋或者是那个梅毒之类的。环保局提醒，针筒是医疗废弃物，得拿给医疗院所回收。为了不让清洁队员老是挂彩，用来装回收物的袋子也有所要求。请民众用这种比较透明的这种塑胶袋，就是我们肉眼就可以看到里面到底是装什么东西的。那如果是纸袋的话，因为纸袋它是可以有办法这样子打开的。那如果像是这一种比较不透明的，甚至是黑色的，人员就看不懂，就看不清楚里面到底是装什么。前段回收落实越好，回收效率越高。就个人而言，只图一时方便，苦到清洁员都是有法可罚。新北市民众可要当心，千万别跟荷包过不去。大爱新闻王以谦、李俊威台北报道。接着关心天气数据，北部晴时多云，气温18到29度。降雨几率10%到20%，中部晴时多云，气温19到33度，降雨几率10%，南部气温20到32度，降雨几率10%，东半部气温17到27度，降雨几率20%到50%，离岛气温15到26度。降雨几率0%到20%。
以上就是今天的大爱早安新闻，感谢您的加入，我是林怡婷，我们明天见。